这个噪音太大了，没法解决。现在咱们更换了隐藏五金，更换了一圈完整的胶条。我的作用呢，就是保证这个窗户关得严，不漏风。但是你想要解决这种有穿透力的低频噪音的话，这个是解决不了的。今天接到一个维修窗户的订单，客户说他的窗户啊密封不好，噪音太大，让我给他换个胶条。我到现场一看，像这种情况啊，临接，然后这个窗户的型材的话应该是55的。像这种我即使给他换了胶条，即使给他换了隐藏荷叶，它的隔音效果也不会降低太多。然后有嘛说嘛，刚才给客户打了个电话，告诉他情况。我说就算你换了胶条，然后提升不太大，主要是窗户太薄了。然后呢，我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因为我关上窗户，感觉这个窗户跟打开一样，就是说一点隔音的效果都没有。于是呢，我就看了一下那个空调，这个绝对有问题，这个噪音太大了，关窗户一点效果都没有。你看这个空调，哼，这一直吹着风，吹了好几年了，人家也没发现，这是直接贯穿的，一点那个密封都没做。这个窗户，这个胶条，它上面粘了，看吧，它上面自己粘了胶条，但是剩下的四面它没有粘，就会导致上面这个厚，然后剩下三面都关不严。还有就是这个明荷叶位置的胶条，它都是剪断的，这个地方也会漏风。咱们把原来这个有断点的胶条给它扯掉。换成隐藏荷叶，咱们就可以得到一根完整没有断点的胶条了。咱们在压胶条的时候，一定要放松的去压，不能绷得太紧，防止以后收缩。然后边角的地方，咱们用尖嘴钳给它剪一个斜角，让它能固定的更牢固一点。然后两个胶条的拼接处，咱们给它剪的时候多余留1公分，这样的话以后即使收缩了，咱们的量也够。最后再用502把这个拼接处给它粘牢。当然还有这个窗户的4个角，咱们也用502给它固定一下。最后咱们再把窗户给它装回去。这个隔音效果呢，现在还是不怎么理想。那边那个洞咱们已经给它堵上了。哎呀，这边有个洞，我的天！这边也有个大洞，管它的，先给它。这个地方噪音太大了。哎，修了半天，只能说有一点点改善，但是的话没有特别明显的改善。其实像这种50的窗户啊，它再怎么修也没更好的隔音效果了。低频噪音它是具备穿透性的，所以说我这个换了胶条，换了五金，只能保证它不漏风。